欢迎收看我到斯里兰卡的第一天。早呀！我今天要从吉隆坡赶早班机飞到斯里兰卡，飞那里要3个多小时，结果时差问题，我到那里等于才9点钟。在飞机上完完整整的睡了一路，终于到了科伦坡的机场。下飞机的时候遇到了很多同胞，但是在后来的行程中基本都没有再遇见了。我在这里遇到了一个从上海飞过来的小伙伴，好巧不巧，我们2个在同一家店买 SIM 卡，打车的时候发现住得很近，然后我们就一起出去找车。Hello, excuse me, where can I wait to pick up? カルナイがバスス店。因为我们打的是突突车，后来才知道突突车是开不进机场的，你需要出门以后一直往右走，走出这个整个机场以后，突突车在街对面。路上遇到了一个小伙伴，然后我们俩都打了突突车，结果我死活找不到我那个突突车，然后我就蹭他的车。我终于到了在尼甘布的 homestay 了。他们家有一个好漂亮的院子哦，今天天气很好，他们顺便在晒椰子。我和房东的一家人住在一起，非常的友好，进门的时候还给了我冰的橙汁。事实证明这里的人真的非常友好，我后来的几天都住在不同的 homestay， 一家比一家热情。这里天气也太好了，我洗了个头出来，自然风干。距离我2公里的地方就是大海，然后附近有一个圣母玛丽医院还有最重要的是，我现在要去给自己买一下我的转换插头。因为我这次来斯里兰卡完全没有做细节上的攻略，用 Pick Me Up 叫了一个突突车到主街的那种手机店吧，最后居然在一个卖杂货卖灯泡的店里面买到了转换头，只要7人民币。买完以后发现这里的一个地标性建筑叫做圣玛利亚教堂，就在我不到1公里的地方，所以我就走过去看了一下。那这就是圣玛利亚教堂了，没有人，非常的安静。从侧面可以到教堂里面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很漂亮，里面有一些好看的壁画，阳光照在玻璃窗上，彩色的玻璃投射在柱子上，很美，很安静。这个城市看起来太阳很大，好像很热的样子，但其实一点也不热，风很凉快，因为它靠近海。穹顶上有很多跟圣母玛利亚和耶稣相关的壁画。教堂里只有一个老爷爷在做祷告。出去的时候遇到了本地的老奶奶在给耶稣洗脸、洗手、洗脚。我跟他说谢谢，他跟我说 thank you， 然后非常友好的跟我微笑。Thank you。这时候小伙伴问我在哪里玩，然后我说我在教堂，于是他也过来了。结束了以后，我们2个都心很黑，一心想着晚上吃海鲜，都没有吃午饭，就说要不我们去试一下本地的饮料吧。于是我们就在隔壁这个地方买了2杯果汁。因为这个城市很小，地标性建筑都很近，每个之间相距不到1公里，遇到的所有人都会跟我们 say hi。出来以后看到街对面有卖这个金色椰子，小伙伴说这是他们当地的特产，还问我要不要试一下。当然要了，就是比普通的椰子要淡一点，我没有喝出有咸味。接着走着走着就遇到了这边的一片小湖，这里有船夫说可以带我们去对面这片湖里面玩，里面有很多猴子。不好意思，我不喜欢猴子，我真的这一路来遇到了太多猴子了。尼甘布它其实算一个类似海边港口城市，最有名的是它的鱼市。这个城市中间会架着2、3座桥，桥边停满了这些渔船，所以走过去的时候其实腥味还挺重的。我们打算去看一下这边一个老式的建筑。我们在到达古塔之前发现穿过这个洞就是斯里兰卡监狱，当时就觉得说这个监狱也太草率了吧，你看门是开着的，然后旁边等了很多人，大概是来等家属的。问了一下本地人怎么到那个塔上面去，好家伙，就是闷头爬一段野路。没想到人都到斯里兰卡了，还在做马楼。不知道这个塔是用来干什么的，但是在上面可以直接眺望到这个监狱里面真的太草率了。天气很好，带大家看一下尼甘布。对了，这个城市满城都是乌鸦，感觉乌鸦在这里是一种幸运的象征。接着我们继续沿着这个操场往海边走，发现就来到了小红书上很火的这个鱼市。现在是下午的时间，所以当地人在地上晒鱼竿，摆得还挺整齐的，强迫症福音。不过这里腥味真的很大很大。我们看了一下他们晒的鱼竿，不禁想问说这个人能吃吗？看满头的乌鸦，确实这里非常适合拍一些人文的照片，感觉还挺好的。
然后就到了这里的海边，我终于看到印度洋啦，好开心哦！听说远方就是很有名的尼甘布鲁沙滩，不过我们没有走过去，因为稍微有一点远。我们今天晚上约的是一家海鲜的饭店，打了一辆还蛮酷的大哥的突突车。结果大哥也超级 chill 的，上去坐了2分钟，突然就停车了。我们以为他要换一辆车，结果他只是去小卖部买个吃的。推荐大家来这个餐厅哦，因为环境非常非常的好，但它的分量其实挺大的。如果大家人比较多的话，会更适合来这里。我们直接坐在了海边，很宁静，没有什么人，很安静。当时天还没有完全黑，我们就慢悠悠的点了个餐，等着夕阳下来。那边潮汐的海边说是今天会有夕阳。就是啊，如果他们收到另一边，应该人气会更好。哦，也对，可能房租会贵吧。然后跟我今天在机场遇到的小伙伴出来吃饭，因为提前做了攻略，知道这里的分量特别大，所以我们2个人就先点了一份海鲜拼盘，顺便一人点了一杯酒。这里的白葡萄酒一杯只要20人民币，还挺够分量的。结束以后又打突突车回到城里，这个时候其实突突车已经有点难打了，毕竟这个城市给我的感觉就是非常 chill。过了8点以后，所有的突突车司机都下班回家睡大觉了。在主街那里看到了一家饰品店，聚集了东南亚各种各样的小东西，不过卖的不是很便宜，还挺好看的，就看一下吧。这条主街还挺热闹的，遇到了最多的外国人就是在这条街上了。我们随便找了一家海边的 bar 坐下来休息了一下，不过被蚊子咬得很厉害，所以就喝了一小杯就回去睡大觉啦。然后明天我要坐 local bus， 大概是5个小时的路程到 Sigiriya， 就是那个非常有名的狮子岩的地方。具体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